有一句话说得好，天上飞机，地上 R1， 是什么原因让这台雅马哈 R1M 趴窝了？今天呢的主角就是这台来自江苏的雅马哈 R1M。这台 R1M 除了引擎以外，所有的软件、硬件，包括 ECU， 我们都进行了详细的检查，最终呢还是没有解决问题。最后，所有的矛头都指向了这颗引擎，这也是我们最不想看到的情况。首先，我们通过缸压表检测了四个气缸的缸内压力，结果呢，大家也看到，一缸为9.5个压，二缸的缸压竟然它为零，三缸呢也为零，四缸的缸压也是9.5。通过初步的检测也反馈出这台引擎呢有很大的问题。打开气门室盖以后，我们对这台引擎进行了一个气门间隙的测试。进气门的标准数值呢是0.09至0.17毫米，排气的标准数值呢是0.18至0.23毫米。最后发现二缸、三缸的气门数值间隙为零，这就是咱们所说的没有气门间隙了。到这一步的初步判断，二缸、三缸的气门呢属于一个常开的状态，无法关闭，导致缸内没有压力。拆除缸头总成以后，进行进一步的检查，检查活塞以及气缸壁是否出现磨损的情况。虽然气缸壁没有出现磨损情况，但是通过缸内的燃烧表现可以判断出二缸、三缸的气缸燃烧不充分的情况。看完这些表现以后，基本上可以判断出这台 R1M 不好启动的原因就在缸头部分。拆卸油底壳，检查油底壳内部是否存在异物的情况。拆除气门以后，发现这台引擎的三个进气门出现了明显的磨损情况。我们第一时间跟车主沟通了方案，更换了原厂的进气门，维修气门底座的方式来解决现在的问题。接下来就是这台引擎的组装工作。检查气门气密性是否存在漏气的情况。
这台引擎组装完成以后，需要对引擎的基础工况做一个测试。首先，我们进行了一个气密性的测试，检查四个气缸是否出现漏气的情况。通过测六表的数值，四个气缸都属于一个优良的状态。检测完气密性以后，开始检测这颗引擎的缸内压力。我们用缸压表进行了检测的工作，四个气缸的缸内压力的数值都在12个左右。兄弟们，咱们这台雅马哈 R1M 咱们就算复活成功了。之前来的时候呢，车主之前已经做过检查，什么电路系统啊、节气门系统啊，还有燃油系统都检查过，但是这台车还是不着车的情况，于是给咱们送到了 MTZ 的华东店。咱们给他进行了一个深一步的检查，测了发动机的缸压，结果发现一缸四缸的缸压是正常的，但是二缸跟三缸的缸压为零。随着进一步的拆解，咱们又发现了新的问题，这台车的进气门呢出现了明显的沟壑的一个情况。最后车主选择的维修方案就是咱们用原厂的新气门进行了一个原厂工艺的装配，然后复活了这台雅马哈 REM。 现在给大家找一下车，听一下有没有任何的问题。我跟你说，该说不说，要论声浪还得是阿姨，别的车都不行。行了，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谢谢大家耐心观看，关注我，带你了解赛车更多小知识。